小鸡在人们的普遍印象中并不是一种特别惊艳美丽的动物。但是现在 IG 上的一种新时尚让小鸡变成了超疗愈的小精灵。下面就是24张小鸡穿上芭蕾舞短裙的萌照。可爱的画面会带给你一天的好心情。一、生物学家研究指出，鸡会用舞蹈的方式寻找配偶。穿上这么漂亮的芭蕾舞裙跳舞的话，一定会更加吸引异性吧。二、粉嫩的波点短裙可爱度飙升。三、梦幻的纱裙也超适合。四、温柔的姿态配上粉嫩的短裙，像极了小鸡仙女。五、梦幻的紫色纱裙。六、夏日里的一抹清新。七、一定是鸡群中的公主。八、超华丽。九、浅色系的纱裙太梦幻了。十、萌鸡也有少女心。十一、缤纷的色彩超夺目。十二、看着镜中美丽的倒影移不开眼了。十三、穿上五彩的纱裙，连步伐都更自信。十四、派对上的最佳着装。十五、橙色的蓬蓬裙超合适它。十六、穿着彩虹色纱裙的小鸡是草地上最美的风景。十七、蝴蝶结增添满满少女感。十八、在雪地上的马卡龙色系蓬蓬裙萌鸡简直太唯美了。19. 荧光色配上白色毛发，超潮。20. 超有夏天的氛围。21. 隆重的蓬蓬裙就像是开启了一场梦幻的旅程。22. 玫红波点短裙娇柔又艳丽，超有女王范。23. 秒变软萌小公主。24. 五彩的尾巴动起来的时候一定美翻。